轻轻敲醒沉睡的心灵，慢慢张开你的眼睛，看看忙碌世界是否一样。老板，来个小螃蟹。拿个五包一包。春风不解风情，吹动少年的心。再来个冰袋，来个辣条，按照自己拿，用鸡毛啊。风干抬头寻找天空的翅膀，候鸟重现它的影迹，带来远处的惊慌，无情的战火依然存在的消息，余生